大家好，我是孙一新孙老师。今天很高兴来到台湾师范大学这个地方呢，为大家介绍一个被誉为21世纪大脑瑞士刀的一种思考跟学习方法，叫做 Mind Mapping 心智图法。很多人常问我说，孙老师，什么是心智图法？心智图法对我们有什么帮助呢？那我就从我个人的例子来跟大家做说明。从小我就觉得我并不笨，可是我的功课非常的差。OK， 念高中的时候，在高2下学期，还因为成绩太差 ，OK， 被迫休学。OK， 可是后来因为学了心智图法之后呢，不仅让我顺利通过许多的国家考试，而还顺利完成3个硕士学位，以及进入台湾师范大学给博士班攻读我的博士学位。OK， 为什么会产生如此大的转变呢 ？OK， 我们就给大家看一个例子。我就是应用到这个心智图法，它就是一种运用到我们左右脑不同的心智能力融合在一起的一种全脑思考工具。OK， 你可以看到这张心智图，这是一个学习的笔记，它同时运用到左脑擅长的一些心智能力，逻辑、推理、归纳、分析、文字、数字等等，以及同时也运用到右脑擅长的图像、色彩、想象力、空间等等这些元素。所以它是一种全脑思考的工具，因此呢，在学习过程当中呢，能够对我们的理解能力以及记忆力有很大的帮助。OK， 除此之外呢 ，OK， 这个工具这个方法呢，也在这个企业界呢推展非常的好。它目前已经是一个超过2000家的跨国企业都在采用、都在导入一种思考的工具。OK， 例如这边就是一个应用心智图做活动企划的一个例子。OK， 现在呢，在国内你可听得到的一些著名的一些企业，宏达电、联电 ，OK， 台积电 ，OK， 还有这个鸿海等等这些知名的企业呢 ，OK， 都是邀请我去为他们这些公司的员工讲授心智图法，应用心智图法提升他们的创造力、问题分析解决能力以及专案管理，就是活动企划等等这些的能力。Okay， 那这个方法非常非常的好，所以呢，也引起我们整个政府单位的重视。例如教育部呢9年一贯国语文辅导团呢，发现这个方法非常好，所以呢，在台湾师范大学国文系王开甫跟郑元礼2位教授的那个推动之下呢，也编辑了这本《国语文心智图教学指引》这本书，让国文老师能够好好的运用心智图这项工具呢，来做教学，来提升孩子的学习能力。除了政府的推动之外呢，教科书的厂商，例如南一书局也发现这个方法非常好，所以呢，将国中6册的国文全部都用心智图方式呢编辑成阅读教学的这个手册。OK， 运用这个方法来帮助国文老师有效的教学，帮助孩子们有效的学习。所以它是一个非常非常棒的一个工具哦。你可以看到，在我们课程当中的许多学员，透过很轻松的心智图来做学校功课的笔记，来做活动的企划，来做个人的省思，或者所谓的自己的生涯的规划等等等等。每天在全球有超过10万个人在学习心智图法，慢一天你就落后10万个人。心智图法曾经对我带来非常非常大的帮助，不仅在学习上或工作上，相信对您的孩子也会有很大帮助。OK， 别犹豫了，名额有限。OK， 赶快加入我们心智图法的学习行列，加油！